小米所谓的高端空调到底经不经得起拆？说实话，绝大多数的高端都是中端的换壳，那它到底会不会翻车呢？雷总，对不住了啊，我要开拆你们家的米家新风空调了，开搞！应该可以了吧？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。双排铜管没有问题，大家不要觉得卖到3000多双排就是应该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们这次拆了10台，好几个品牌，竟然使用单排，你敢信吗？完全就是他们低端的换壳。扇叶是这种透明的，这个是新料，没有问题。电机是威凌的56瓦的，其他的暂时还看不到，继续拆吧。下次不能这么火急火燎的了，好痛啊！被子是新料啊，都是双层的新料。一般用双层喜欢用这种回收料，新料一般用单层的，而且上面也是盖着的。有个大品牌的，我拆开上面的这个没有了，不点名了啊！天天被起诉受不了。掀被子，哦呦！压缩机这是一点都看不到呀！我的天哪！但这个压缩机应该必须要看到，因为它这个宣传说是使用了一个双缸双转子的压缩机，这个在行业里面是非常非常罕见的。使用这种压缩机以后，对它的性能提升会非常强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看一下它是不是双转子的。电子旁拔是个啥呀？没标吗？这个可能要把这个取开看一下。哎呦，三花的还不错，它的这个四通阀也是三花的。它这个电子旁阀，我记得它宣传说它有一个防中鲁除霜是吧？这个也没法看呀。这个只有到冬天的时候给大家验证一下啊，这个也是一个行业难题，就是我们正在使用的这个空调，在冬天正热的时候啊，外机时间长了它就结霜了，要化霜的时候呢，室内就会吹冷风。它意思是它把这个里面的结构做了改良，这样的话我们在化霜的时候呢，室内就不会吹冷风了。这个还是行业的一大突破啊！啊，电容现在还看不到，焊接这个水平呢，你们来看一下，我觉得是相当不错的。现在就把这个全部拆开，来看压缩机了。应该是可以拆开了吧？我今天受伤太严重了，看一下好力的11cc， 看一下是不是双转子？哦 T， 哦呦，双转子。给大家科普一下啊 ，S 就是 single 是单转子 ，T twins 双缸双转子压缩机。难怪我们这次在做10款的空调的实测对比中啊，发现这个空调的低频控制能力真的太强了。一般情况下，很大的牌子啊，在100瓦左右低频，然后呢，如果是差一点的300-400瓦，然后就频繁启停嘛，这个机子竟然能控制到60-70瓦，我真的。当时真的我很惊讶，它产生的结果就是一晚上的那个温度的恒定性要比其他的好很多，而且噪音的控制能很强。因为单转子的话，它一般是这样子转的话，它会产生那个震动嘛，离心力。如果是双转子，它这样转，就抵消掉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低频，所以它的噪音控制能力也会更强。大家以后选空调啊，好的就一定要看是不是双转子的。不仅是刚才讲这些啊，就是它的直热的制冷的能力呢也会提升。就是我们5000以下真的想找到一个双转子的压缩机，真的太难了。它竟然在3000多价位段，而且还是新风空调上面使用了这种，很棒啊！看一下它的电容是 YST 的，这个也很不错啊。铜管量一下，7毫米，48根7毫米的铜管。没问题啊！现在有的品牌竟然给你使用了5毫米的外机双盘，真的是自己骗自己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给大家拆内机。小米现在这个颜值做工，我觉得还是很不错的啊。看一下这个导风板的功能性也比较强，它可以支持向下吹热风、向上吹冷风、康达效应，然后4周出风。而里面这个旋转呢是柔风导板，功能性还是很强的。我们把它拆开来看一下里面怎么样。出来了，5毫米的铜管不用量了。不过现在大家内机基本上都是5毫米，这个也没啥讲的了。焊接水平5毫米焊成这个水平，我觉得真的很牛了。小米现在到这种地步了，确实很厉害啊。然后它的这个电辅热是有的啊，这个电辅热呢是铲片式的，它下面那个波纹式的吹白粉的问题呢就可以很好的解决，这个也不错。OK， 看一下这的电机是不是也可以看了？25瓦的威凌，25瓦也很不错，因为现在绝大多数用15瓦、13瓦也有。其
其实变频的瓦数越大越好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低的可以做得很低，它是变频的；大的话，它就是可以在高频的时候，在需要的时候呢，它可以做得到，它可以上得去。这个，哎呀，它宣传说这个光流风扇做了增强，看一下 ，Phi 108，国产绝大多数都是90多。只有日系的少部分我们猜出来才是106，这个108，它带来很大的好处呢，就是可以降低噪音，提升那个循环风量。为什么可以降低噪音呢？因为我们在同样的转速下，它可以产生更大的风。如果说是我们需要同样的风量下，它的转速会更小，能不降低噪音吗？所以我觉得小米现在在用料上真的很扎实。看一下空气电机现在。一共有5个，其中有4个是分别控制它那个大导风板上下，还有包括那个柔风导板左右扫风的，还有就是控制它这个新风功能的。哎呀，新风我觉得现在其实还是很有必要的。这个其实就是空气净化器里面的那个海帕滤网 H13级别的，过滤一下这个风呢就要干净很多。要不然我们长期在空调房里面待着，呼吸出来那个二氧化碳浓度很高，人就很晕。再加上雾霾啊什么的，对吧？产生这些不好的东西从外面进来，大家可能会。比较烦这些东西，我觉得新风现在其实是有品质生活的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要求。找一下它离子净化，看一下有没有。哦呦，这个是它离子净化，上面写的字，通到这里了，这是它的一个发生器，没有问题啊。这个在空调行业还是非常罕见的，在冰箱就是很高端那种上面。是有这个东西，它主要其实就是通过高压电，然后激发产生负离子去包裹和中和那个什么过敏原啊，还有就是细菌、病毒等等的，效果还是非常明显的，让它失活，我觉得还是很棒的啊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在测试的时候发现啊，小米的新风，它新风量是没有问题啊，60，在行业里面目前还没有发现比这个更大的，而且不需要扩孔。它主要是想到了一个办法。就是我们安装了那么多机子，发现大家出去的新风的这个进风口呢，都是光秃秃在外面，就这么一个管子。但是呢，他想到了一个办法。它上面套了一个这个，就一方面呢，我们的新风的进风的口的面积变大了；另外一方面呢，就是它上面套了这个东西以后呢，可以防止小动物进去咬空调。真的，我觉得小米这帮人真的啥都能想到。拆测完以后，我觉得这绝对就是空调的年度神机了。双缸双转子压缩机，双排铜管，它带来这种性能、低频、省电，以及它房间里面的温度的恒定性，真的比原来提升太多了。更不要说它还有离子净化和新风的功能。在这里，我真的建议大家给小米一个大大的点赞，颠覆整个空调行业年年出新品、年年减配的现状，给这些坐在功劳簿上的老品牌好好的上一课。